五万名山。大半夜警笛声响彻云霄，嫌犯疯狂逃窜，远警一路尾随在后，全力追捕。跑什么？通气是不是？你们安静！跑什么啊？成功拦截围捕，嫌犯被狼狈压在地上，动弹不得。心虚跑给警察追，果然在他身上搜出毒品。周日晚上11点多，远警发现这名40岁徐姓男子骑车违规，上前拦查。没想到他不但不配合，还当街上演警匪追逐，从板桥富山路85巷沿路蛇行逆向，还闯红灯逃窜。最后骑到新埔捷运站1号出口前，不明原因打滑摔车。正巧捷运站出口满满的目击民众看到这景象，全都吓坏了。有个警察受伤了。那我今天那边有人是说，好像是要抓警犯，一阵滑脸跑到这边打。10多名警力全都到场支援。这名嫌犯为伤害及侵占通缉犯，在他身上查获1包海洛因、2包安非他命，除了依法送办，沿路违规共开出22张，共3万多元罚单。这下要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。记者李晴、范雅乔新北报道。我是哈允仪，不用说故事，写自己的人生故事。有争议的拿证据说，被掩盖的挖出来说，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，用心说好2300万人的故事。我是哈允仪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